这次台风来袭，即将要开幕的茶博会，数百坪的帐篷瞬间被强风吹垮，而且惊险的画面通通被监视器拍下来。位在中心新村的茶叶博览会场地，整场的帐篷随着瞬间阵风吹起不断飞舞，工作人员不断的拆下来，但强风吹翻的速度比员工拆的还要快，不断的有帐篷被吹翻，一直忙到晚上，员工个个疲累不堪，隔天重回现场拼命赶工，全部有个都垮下来了，就还没验收就垮了。对，那所以你们搭好了要重新再来。我们这4、5天做真的是全部都化为可以说灰烬。那今天早上又全部重新来把它，整个都重新再弄。这样茶博来得及吗？可以，我们还是会让它如期举行。为了赶10月3号起到11号的茶博会，员工绷紧神经抢修，而南投山区接连2个台风都没有重创，但位在平地的中心新村却是损失惨重。光华国小继苏迪勒吹垮围墙后，杜鹃台风又吹掀教室长廊的遮光罩，15位教师牺牲教师节和台风假到校帮忙整理校园。目前这个围墙就是不堪用的状态，就是等待修复当中。至于全岛的围墙，光华国小已经报请县府和教育部等待修复。记者朱优雅南投报道。